MAX 升级无线豪华版的连接方法。首先我们看一下里面的配置，里面有我们天韵 MAX 升级版的无线版的声卡，还有我们的无线麦克风，还有我们直播支架、话筒支架、监听耳机，我们的声卡充电线、麦克风充电线，还有我们的直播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连接好之后呢，我们来听一下效果。首先我们把我们的麦克风把它放到我们的支架上。当我们的声卡已经开机之后呢，我们的麦克风开机，它会自动配对，自动我们的声卡就和麦克风连接好了。我们把我们的监听耳机插上，监听耳机呢插到我们声卡的耳机插孔上。在声卡的耳机插孔上，然后呢，只要我们插上我们的直播线，直播线是两头都是3.5的，插到我们直播的手机上面呢，就可以了。平时录歌或者是直播只要插上我们的直播线就可以，插到我们声卡的直播插孔上面。声卡的直播插孔，然后呢，直播的手机如果是手机有我们3.5的耳机插孔呢，我们的直播线插在我们的耳机插孔上面，然后呢就可以直接直播或者是录歌了，连接非常的简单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在录视频的手机呢是苹果7，那我们再找一个转换器，把我们的声卡接到我们的录视频的手机上，然后可以直接来听效果。我们的直播手机连好了，如果我们需要给直播间放伴奏的话，那我们再找上我们一个伴奏手机。MAX 这款声卡呢，它的伴奏是蓝牙连接的，看到声卡上的蓝牙灯一直在闪。那我们打开我们放音乐的手机，把它的蓝牙连接上。打开设置，找到蓝牙，打开蓝牙。打开蓝牙之后呢，我们会搜索到我们声卡的蓝牙是叫 H9， MAX 的蓝牙名称叫 H9。点击连接，它显示已连接。那我们的伴奏手机连接好我们蓝牙之后，蓝牙灯就不闪了，那就说明我们的蓝牙伴奏连接上了。打开我们的音乐，这是我们的音乐手机，这是我们的直播手机或者是录歌的手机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在录视频的手机呢，我们再找一个转换器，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实现我们的声卡上面2个手机同时直播。转换器我们可以配我们天韵的直播1号3代苹果版的，是苹果7以上的手机专用的。转换器的连接也是非常简单，它里面的线找出来，把我们里面的线把它插到我们的转换器的音频输出的孔上，音频输出孔。另外一头插到我们的声卡上面的耳机插孔，那我们的监听耳机就拔下来插到我们转换器上面的耳机插孔上，然后呢，我们这条线呢插到我们的直播插孔上，插到我们耳机插孔上。插我们耳机插孔呢，我们这头插在我们录视频的手机上呢，就可以直接听到我们的效果了。我现在呢，把我们的声卡连接在我们录视频的手机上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来听到我们的效果。喂，现在大家听到的声音是麦克风里面已经连接好我们声卡的声音。我们现在放一下伴奏。
相对。现在呢，我们的方法是，我们2个手机在直播，直播的手机插在我们的直播插孔，然后我在录视频的手机插了我们的耳机插孔，是用了我们的转换器。现在呢，我把音乐关小一点，然后呢，我们来讲解一下声卡它的调节的功能。首先，我们看到第一个是话筒的低音，也就是我们人声的低音调节；第二个是话筒高音，也就是我们人声的高音。高低音呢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声线，然后去进行调节。想要声音闷，就把低音调高，高音调低；想要声音亮呢，我们的低音调低，高音调高。第三个是话筒音量，就是我们麦克风的音量大小。第四个呢是音乐音量，就是我们伴奏的手机现在放着音乐。伴奏的大小。第三个呢是监听音量大小，就是自己耳朵里面听到的声音的大小。再往边上这个呢是录音音量大小，就是我们直播间或者是录歌的手机的音量大小。再往这边呢是我们混响的旋钮，混响在所有模式下呢都是可以调节大小的，非常专业的效果。再往边上是我们的吃鸡游戏的里面的听声辨位，玩游戏的时候用的。再往边上一键消原音，就是我们放原唱的时候呢，按下去它会把原唱消掉，剩下伴奏。再往边上这个开关键里面呢有一个隐藏功能，就是我们在电脑上面直播或者是电脑上面上麦的时候呢，它的内放开关在这个我们的开关键里面，按一下它会关掉我们的内放开关，然后按2下它会直接关掉我们监听。在我们的开关按键里面有2个隐藏功能内放开关和监听开关，按1下是内放开关，按2下是监听开关。下面这一些呢就是我们声卡的模式。变声。喂。喂。喂，电话音。电音，现在切换到电音模式下呢，下面会有12个电音基调。电音的灯亮之后呢，我们再轻轻按一下，它就会切换下面的字母基调。喂，喂，还有指示灯再往下面一排呢，是我们平常唱歌用得到的效果 ，KTV 模式、音乐厅模式、录音棚模式都是不同的唱歌效果，然后混响大小呢也是都可以调节的。喂，喂，喂，录音棚。喂，现在是一键原声，按到原声的时候呢就没有任何效果。喊麦，一键喊麦，然后在喊麦效果下，如果想要声音变得更闷的话，那把我们的低音调高。喂，现在声音是不是特别闷？再往后面呢是闪避，我们把音乐打开。苍
喂喂。说话的时候音乐会自己停，不说话音乐会自己放。喂喂。喂喂喂。上面是模式，再往下面这些呢，这一排呢很多的这个直播气氛特效，这边是六个游戏的直播特效，然后往这边呢是3个常用的直播气氛特效，中间呢也有很多我们直播气氛特效，可以听一下。撤退！注意观察四周。全体集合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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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要死！么么哒！打不吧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追不上我吧，啦啦啦啦！你加上你。直播气氛特效特别的多啊，特别多。这款声卡呢是手机、电脑、电视通用的声卡，然后现在呢它是无线的，我们的无线版的。然后我们要用电脑的时候呢，直接把我们的声卡的充电线插到我们的充电插孔、电脑插孔，直接把这个线插到我们电脑的 USB 呢，那我们的电脑就可以用了。如果要用电视的话，把线直接插到我们的电视插孔，另外一头插电视的音频输出，那我们的电视就可以用了。功能非常的全啊，然后操作非常简单。然后我们里面搭配的麦克风呢，它是无线麦克风，它是充电的。充完电之后呢，它可以使用8个小时以上啊，然后在户外去直播也是非常方便的。声卡上面是可以连接音响的，有音响插孔。那这样呢，就相当于一个移动的 KTV 啊，而且是可以调音的移动 KTV， 效果也是相当的好。